廓，因为我们之前有讲什么叫做三段式隆鼻嘛，那我们来讲一下什么叫做轮廓的雕塑。其实你仔细看，比如说很多人他的五官啊，很好看，但是你把他的五官，把它换到一张脸上面去，就是把它轮廓稍微改一下，它就会从男生变成女生。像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今天那个 FB 上面的那个新闻。因为我是台中一中毕业的嘛，然后就有一个男的老师，然后50几岁去变性，他的五官完全都没有变，然后他就是只有改变他的轮廓跟他的发型，然后他马上就从一个中年大叔的样子变成一个那个女生的样子，所以其实五官并不完全可以决定一个人他的脸看起来是不是很女性化，是不是很柔和，其实轮廓很重要。那当然那个女生啊，大家东方人最喜欢的就是瓜子脸。一个浓眉大眼的人，如果配上瓜子脸，她看起来就是女生。但一个浓眉大眼的人啊，把它配上一个这个凹凸有致的脸，他看起来就是，或是很方方正正，或是很大的脸，他看起来比较男性化。那要怎么让一个人变成瓜子脸呢？那其中一个就是下半脸，下半脸的这个部分下半脸我们不希望它方，对不对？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什么？鼻孔。nose。这个是嘴巴，不，这是脸颊这个是它的耳朵这样看起来很大一个。然后我们的这个呢，这是什么？嘴巴。那它这个嘴巴这个大小跟我们的狮子嘴巴差不多大。那我们来看一下其实你要瓜子脸有6个条件那第一个条件呢，就是它的这个咬肌不能大，不能够太大那这个我们知道眼睛大概在这个位置，眼睛在位置，对不对？那我们这个耳朵前面这里有一个颧弓，颧弓就是这个地方，颧骨这个地方，这个颧弓，我画一个大概在这个地方。那到底那个咬肌红色的在哪个地方呢？我们的咬肌呢，它的位置呢，大概在这个位置，在这个位置，这个是咬肌。那这个咬肌的大小因为咬肌在最侧边这个地方，咬肌大的人他当然脸看起来就会方所以如果我们要瓜子脸，第一个就是咬肌不能大，你的咬肌不能大。当你的咬肌变小的时候，你的这一块脸呢，当然这个地方它就开始变小了，对不对？事情是不是就有这么简单啊？所以不是这么简单，所以坊间很多医师啊，他想要达到瓜子脸的时候，他都会说我就打咬肌，然后再把下巴延长当你再把下巴延长的时候，这样就叫瓜子脸嘛？事实上不是这样，因为我们咬肌这个地方它就很像是我们脸部脸颊这里一个很重要的支撑。大家可以想象一下这里是骨头，对，下面这里是骨头。这也是侧脸的骨头，也就是我们脸颊这个地方的骨头那假设你想象一下，这很像是一个那个缆车，这个是这个缆车的这个地基然后这个咬肌呢，就是那个柱子，然后呢，我们脸上的这个部分的这个皮肤，这些皮肤这边的皮肤还有这里的这些构造，这些组织，就很像一个一个的缆车，像一个一个的缆车。如果你的咬肌变小的时候，应该很多人都有那个经验，就是咬肌打完以后，结果怎么样？它这边的因为这里变小了，它的缆绳就垂下来，于是这边的脸颊就垂下来，就多了一块嘴边肉，因为它这个地方支撑变小了，于是这里变小的时候，它这里就会变出一个嘴边肉。很多人会这个样子，所以并不是打完咬肌，你的脸就会变成V脸。这是一个很重要的观念，就是说我们打完咬肌之后呢，你要开始想的就是说，你的这个地方会不会掉下来？那这个咬肌这个地方我们叫做面颊，这个地方我们叫口颊。很多人口颊就是人家说的嘴边肉，都是人家说的嘴边肉。好，所以有很多人呢，他会有一个困扰，就是说我咬肌打完了以后，怎么我的脸它还是没有瓜子脸呢？因为它这个地方嘴边肉掉下来，掉了一块肉。那到底嘴边肉是什么东西？嘴边肉为什么要去用？为什么我们用八字回云线，它可以改善那个嘴边肉？那我们现在来讲一下它的构造。这
是只限于说是年轻人老一点的人，对不对？年轻人打。好问题，一般年轻人，我们现在大部分而言，大概28岁以前啊，大约你去打咬肌肤的这个问题，因为你的皮肤还有弹性，还有张力。可是28岁、30岁以后的话，你去打咬肌，很多人他的嘴边肉就是这边这个脂肪它就会掉下来。这个时候我们就，你如果没有把这一块嘴边肉掉下来，这块嘴边肉把它改善的话，你会发现咬肌怎么打，它这里还是多一块肉。你一定要用什么？我们用八字线把这一块嘴边肉把它拉紧，拉紧。好，这是第二个步骤。所以要变成瓜子脸的第二个步骤就是要把嘴边肉拉紧，把这个掉下来嘴边肉拉紧。第一个是把这个咬肌变小，第二个是嘴边肉拉紧，第三个下巴真的短的人，你才需要打下巴。所以不用像我们有些人下巴打得很尖、很锥子、很不自然。当你把嘴边肉拉上去的时候，其实你下巴只要补一些，下巴只要补一些，它就很容易变成 V 脸，而不是说很多人打完咬肌就直接打下巴，然后结果嘴边肉垂在这个地方，这里就多一块很尖的下巴，就很不自然。所以瓜子脸第一个步骤是咬肌变小，第二个步骤是嘴边肉变紧。变上底，第三个才是下巴，第四个就是说有很多人他到一个年纪的时候，这个脸跟脖子之间这个地方下面脖子这里的皮松了下垂了，于是脸跟脖子交界不清楚。这个时候不管你这里怎么做，你会发现它也很难瓜子脸。所以第四个步骤就是要把这个地方收紧。这是瓜子脸的前4个步骤。那第5个步骤是什么？第5个步骤就是这个太阳穴的部分。如果你的太阳穴是这样凹的，你的脸怎么样都不会瓜子。瓜子脸一定要上面大，下面小才是漂亮的瓜子脸。所以第5个步骤就是要补太阳穴。那第6个步骤就是要看人有些人他不喜欢脸颊这个地方有点凹，有些人喜欢。所以第6个步骤就是看脸颊有没有凹陷。所以第1个步骤是咬肌变小，第2个是嘴边肉上底，第3个是下巴不够的才去做。第4个是你的这个脸跟脖子这个交界这个地方脖子要紧。第5个步骤是太阳穴不能够凹，你太阳穴必须也要这样子。然后第6个看这个嘛，你看你这个样子才是一个完整的一个瓜子脸。所以瓜子脸6大步骤，就是要按照这样的顺序去处理才是正确的。那我们等一下再来分别解释一下，就是每个部位的一些注意的事项。